气死我了！他居然说我长得不像26岁，我怎么不像了？你还在想白天那事儿啊？我说句实话啊，我觉得你长得，不说了。为啥不说了呀？我怕我伤着他。哎呦，你别往心里去了，你跟一个失忆的人计较什么呀？你倒是不计较了，他把你写的多好呢。你不要这么说嘛，我也不想这样。我可是咽不下这口气。他一个失忆的人，凭什么写历史啊？他写完了，他怎么署名呢？别写了，快别让他写了，他再写下去，咱们没一个有好名声的。没错，所以一定要想一个办法解决他。我真没想到咱俩想到一块儿去了。你们俩怎么那么凶狠啊？这怎么就叫凶狠了？我只是想要跟他一刀两断。什么呀？我的意思是，把他给剁啊！突然之间好困啊，我回去睡觉了。哎，没完呢！你的熊，哎，咱们睡吧。俏俏睡觉害怕，我去陪陪他。俏俏，小气鬼。哎，张丽娜呢？练隐蔽呢。哎！我的天，这什么玩意儿毛了？怎么样，隐不隐蔽？吓死我了！不是，我说光天之下你俩就在一块儿啊？啊？你不怕那个失忆男过来又记你俩呀？我们俩那是公开的，都知道，记去吧。谁跟你是公开的？行，你俩这事儿都不重要，就让你过来问点事儿。起来。那个，你睡觉是不是特别轻啊？作为一名生存大师，睡觉轻是基本条件，这样才能在野外生存。哦，我明白了，你是不是想问我，你打呼噜那个事？小点声。算是。打呼噜呢，又叫呼吸暂停综合症，可能是神经性的，也可能呢是你气管太窄导致而成的。我这么粗脖子，气管怎么能窄呢？那这个就是精神的病。你才精神病呢！哎，那个有没有方法能治疗一下？这个嘛，有啊，我有。啥方法？这个方法啊，其实特别简单，就是呢，在你睡觉的时候，我就隐蔽在你身边啊。每当你一打呼噜，我一盆凉水浇上去，慢慢就形成条件反射了。那我以后睡觉是不是就不打呼噜了？不是不打呼噜，是不用睡了。挺好，这屋整挺利索。挺好。哎，你们几个躲这儿。怎么还走了呢？他干啥有事儿啊？吃了吗？别问我，别跟我说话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把本收回去，别记啊，别记。我没记啊。这都怎么了都？张佳，别躲了，我都看见你了。看见我怎么了？讨人嫌，你知道吗？不知道。一个个那样，都给你记小本上。